师又到了微笑生活课语的时间了，我每天都好期待哦。大家是不是也很想学客家话呢？今天我们要教的第一句话呢是说，哎呀，那个小姐的身材很标准哦。这句话怎么说？幾隻新阿妹身材都標準，幾隻新阿妹，幾隻就是那個的意思，幾隻。新阿妹就是有點類似少女，20歲以下的年輕小姐呢，客家話叫做新阿妹。哎，跟着念哦，或者也可以說新阿姐。好，但是呢，如果你20歲以上的這種小姐呢，通常說的是小姐，是這麼講。那如果說是40-50歲左右的婦人呢，通常會說的是阿素梅。那如果已經是50-60歲以上的呢，通常說的是阿棒梅。所以記得哦，新阿妹是指少女的小女孩的意思咯。所以你看到了50-60歲的婦人，明明是阿棒梅，千萬不要叫她新阿妹。雖然阿棒梅會很開心啦，這是個令人快樂的錯誤啦。當然也有可能啦，那有的男生當兵3年回來，母豬賽貂蟬，學文老師可以體會啦。可是我們還是要搞清楚哦。所以是新阿妹，記得新阿妹身材就是身材喲，懂標準就是標準的意思，很棒哦，很好。再來我們說，哇，那個年輕人的身材很強壯，叫做幾隻後生人身材懂壯旺，中翁就是指強壯的意思。後生人就是年輕人，哇，他的身材很壯哦。如果很瘦呢，懂超，很胖呢，懂皮。很胖的男生胎皮骨就是男生，很胖的女生胎皮馬，或者我們可以說胎口骨、胎口馬都是胖的意思啊。應可喜相逢。我們說人壯得像一頭牛一樣呢，客家話叫做中都像一頭牛一樣英文怎麼說呢？As strong as a horse， 英文是用 horse 哦。你看我們的鐵牛運功傘，鐵牛運功傘是牛，沒錯吧？好，今天就學到這裡咯。接下來呢，我們要來複習咯，嘴巴張開來跟徐老師念哦。第一句話啊，那個少女的身材很標準呢，叫做幾隻新阿妹身材懂標準。對了，念得很好。那個年輕人的身材很強壯，叫做幾隻後生人的身材懂中翁。胖的人胎口骨，胖的女生胎口馬，壯得像頭牛，中都像一頭牛一樣誒。英文記得用的是 as strong as a horse。我是許巍老師，許夢你安子 say 再見。